啊，它的樱花还没有开呀。OK，所以等一下呢，你可以拍这个景象是 one of the nice photography place 啊，它是 after 那个瓦达，你看那个 map，瓦达就是它的村长来的，村长的屋子是在后面，最近啊，有熊，看到熊的地方就是这边啊，不是在这边，后面，因为那边比较多树林啊，so if you want to avoid 呢，就不要去那边啊。recently last year 那个熊出来啊，so this is one of the place 在后面，然后在这里 just around here，你就是走去啊，你看到那个water view 这样吗？真的，你就看到刚才我讲那个石头塔了。